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猫爪煎蛋。放上这个跳跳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炫彩刀糖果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车钥匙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闪光火鸡糖。里边有一包跳跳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眼珠糖。奶酪棒。眼珠棒棒糖。佩奇猫巧克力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奇趣蛋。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。好一个红色的糖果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好一个小哨子。炫彩刀糖果。摇摇鸡糖果。绿色。黄色。蓝色。红色。